Sometimes, waiting for a letter felt like a lifetime. The slow process of finding true love is something that is best savored. 你到底是谁呢？我甚至不知道你的名字。名字不重要吧？你有封信啊，我哥在床上。因为我就是在赌场里逃避人生的一只小虾。我是洛杉矶一个小小不言的房地产经纪人，如果你想听，我会毫无保留地跟你讲我的故事。这得是向死而生的勇气。不管不顾，就如同爱情。要是不在世，你又怎么知道那个人是不是最对的？比我勇敢，人生有的时候应该赌一把。放心，陪你。All on the bank. Good luck.老太婆，你再烦我也不会嫌你，你要是到了那一头愿意的话，就等一等我。